集。比赛开始了，您现在收看到是由腾讯体育为您带来的2021赛季中超联赛第八。梅米舍维奇啊，塞尔纳斯、莱昂纳多啊，那整个中轴线还不错。来、啊、看看边路，这是崔林送直接球，好球啊！踢到大门，打在门柱上。哦，这个球好像没有越位啊！我的意思啊，看看这球，嗯，哦，这球可真是没有越位啊！如果真是回看之后啊，真是没有越位，因为杨博宇的，哎，给这些孩子们拿去足球鞋啊，一些装备。左边路，赵浩烈上来了，拿住球，观察，有人包抄，传起来，啊、太靠近门将，哎、门柱上再不射，超进了，1-0。这个球有点意外啊！我这一下赵宏略四传四射，把所有人都骗过去了。小鹏啊，这个压力也确实也大。再看看这个球啊，这个球是想啊、哦，这个球有个折射，有个折射，打到这个防守球员的身上，对吧？确实是有个折打到崔林的身上。霸雄呢受到了干扰，但是必须要说，河北队在判断二点的情况下，两个都是武汉的球员。外面有丁海峰，能不能直接给过来？丁海峰。再交给胡人天，没有越位，还是底线左脚到三角传起来，要、啊、直接打门，这下又被封堵。小球，对这个球边路传球很有想象力，对吧、哎？没有往里打，而是一个斜回传，不可能都是齐达内，也不可能都是罗纳尔多，你都是坎特，这个球也没法踢，是这样是吧？再给过来，有空当，莱昂纳多成功转身打门，好球！哎呦，球进了。41分钟，莱昂纳多帮助河北队扳平了比分。这个球完全是个人能力的展现，本赛季他代表河北队的第一个中超进球，恭喜！这个球打的，你看，确实是硬，没越位啊，没越位，而且这一下转过来，哎呀，这个门将啊，啊，从裆里边打进去了，打了一个小门啊，王志峰。当然，这个球就是刚才宇轩谈到下雨。凯里索自己带的有点大，后续再抢，这个是个红牌、黄牌动作啊，还是需要时间去磨合。打到防线身后，拼速度，倒三角传过来，姚旭晨左脚打门，精彩的扑救。给您介绍过，河北队就是这个招牌式的渗透。再来看姚旭晨一直在跑，突然停顿，哎，就是打的其实也很好，很脆。门将王志峰这个位置封的不错啊，位置封的不错，但是做还不错。河北队球员倒地了，还行。唐顺琴一声哨响，比赛结束了。